大会报告，你们有上飞碟夜光家族粉丝团吗？看到了，今天才刚刚PO出去的。台风要来，有一个讯息你一定要知道。什么讯息呢？请上飞碟夜光家族粉丝团。这个团有没有给你青春、有爱、有梦？请问这个礼拜四是不是一个风暴？是不是一个台风？有没有去按赞呢？光宇PO出了这个 KK 文，你们一看到有没有叫起来？哇哦，跟蔡成汉一样，哇哦，跟林武一样，哇哦！谁会唱这首歌？谁会唱？一起。你不是真正的快乐，你的笑只是你穿的保护色。你不是真正的快乐，谁在这个礼拜四一定会听 KKBOX？ 在夜光家族一结束，在 KKBOX 的夜光家族加映场，五月天遇见831，谁一定会来听的？告诉我。不是真正的快乐，像只是你穿的保护色，你决定不爱了，你决定不爱了，把你的灵魂挂在遥远锁上的躯壳。你不是真正的快乐，你的伤从不可完全的愈合。坐着却想看着银河，难道就真的抱着遗憾一直到老了，然后最后回首？这么多人，你们大家都一定会来听，真的假的？今天还 gay， 那你们觉得他们会不会来听呢？光宇哥好，大家好，我们是五月天，星期四晚上9点，光宇哥要在 KKBOX 跟大家一起线上一起听啊！对，听说831也会跟光宇哥一起啊。好吧，那就先恭喜831他们两场小巨蛋的票全部秒杀卖完了哦！也听说这个光宇哥说831的这个什么功夫啊？嘴巴功夫哦，嘴上功夫啦，嘴上功夫变得越来越厉害了。那天在 KKBOX 不知道会变成什么样子。对啊，哎呀，最好五月天也跟着一起听啊。光宇哥，你最好要有心理准备哦。也请大家期待光宇哥精心挑选的歌曲哦。哦，天哪，你们觉得五月天会不会来？他叫我要先有心理准备。你们回答我，五月天。他们这样说了，会不会来？会不会？还是你们没有听清楚？没有听清楚？什么？哦，我们的 Jimmy 叶敬亭大师来了。叶敬亭刚刚已经播了你的歌，你居然没听到吗？你们觉得五月天会不会来？他这样说，会不会来？Hello， 光宇哥好，大家好，我们是五月天。这星期四晚上9点，光宇哥要在 KKBOX 大家一起线上一起听啊！听说831也会跟光宇哥一起。好吧，那就先恭喜831他们两场小巨蛋的票全部秒杀卖完了哦！也听说这个光宇哥说831的这个什么功夫啊？嘴巴功夫哦，嘴上功夫啦，嘴上功夫，
变得越来越厉害了。嗯，那天在 KKBOX 不知道会变成什么样子。对，对，哎呀，最好五月天也跟着一起听啊。光宇哥，你最好要有心理准备哦。好，也请大家期待光宇哥精心挑选的歌曲哦。哦，你们觉得五月天这样说，他们叫我要心理准备，请问他们会不会来？你们说他们会不会来？期不期望他们来？今天黄秋芬生日，哇哦！祝福黄秋芬生日快乐，秋芬妈妈生日快乐。原来我们的叶敬亭也喜欢五月天，那谁喜欢八三幺？五月天说你不是真正的快乐。喊朋友一如往常唱唱 K 歌，他们怎么哭了？下雨灯宵夜火锅吃吃喝喝，那狂欢也全部变一样快快乐乐，一样是真的夜晚和清晨。哇塞，这么多人！那是我们江海难自得其乐，而关上灯独自一人，嘴角笑着，月光为何湿了？我怎么哭了？当我偶然想起了，想起有你的时刻，哼起你最爱的歌，点了你爱的彩色，为什么哭呢？明明抚平了伤痕，好好过我的人生，却不是因为你那无心一句最近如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八三幺。大家好，我是贝手霸天。大家好，我是鼓手阿电。嗨，我是 keyboard 手小菊。我是主唱阿普。Hello， 我是吉他手牛逼。大家好，光宇哥好。好，非常开心啊！谢谢大家这一次对我们小巨蛋9月1号还有9月2号小巨蛋演唱会的支持。我们现在正在全力以赴的准备我们的演唱会之中。对。那这一次呢也非常开心，谢谢光宇哥安排我们在这个星期四的晚上9点在 KKBOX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跟大家一起在 KKBOX 上面聊天，对，连肖伟啦，对，而且你们会来我们的贵人良师益友，贵人是谁呢？天团，天团，天团，谁呢？大家猜一下。天团说来说去就这么一个了，对，台湾就这么一个，对，天团就是五月天，没错，非常开心可以跟 Mayday 还有光宇哥一起在 KBox 上面一起聊天呐、啊。那台湾唯一的天团是五月天嘛？是那到底谁是最会冷小伟的乐团呢？对，这个也这个礼拜四就要让我们来拭目以待，哎呦，见真章一下，会不会最会冷小伟是光宇哥呢？大魔王，但是说真的，冷小伟的功力，五月天真的是很让人就是恐惧啊，因为他们真的很厉害。我觉得比我们在准备演唱会之前，让我们更紧张是礼拜四我们要跟他们联销，我们会联系他们。对对对。那这个礼拜四的晚上九点，就让我们一起在 KKBOX 上面一起来上线，一起听吧。当五月天遇见八三幺，听到了没？听到了没？你们都期望他们都会出现，他们也都说。会出现，他们心一定是跟大家在一起，他们一定想办法就是要出现。阿拉卡说感觉好嗨山吗？猴嗨山吗？你们有猴嗨山吗？有吗？我不再哭了，不要哭了，我渐渐习惯了，礼拜四都快到了，哭什么？快乐习惯再爱一个人，就算不那么狂热，你爱着谁呢？要比我们更深刻。各位，你们有上飞碟夜光家族粉丝团吗？有没有上飞碟夜光家族粉丝团？想要得到五月天和八三幺的签名好礼吗？你们有看到这个文章吗？一开始就已经破梗，就告诉你们了。我本来是要写哦，大会报告，大会报告，台风要来，有重要的事情要报告。好了，然后五月天说话了，八三幺说话了，最后我本来想要写说哦，对对对，还有那个
想要得到他们签名好礼，这件事情不太重要。可是想想，谁不爱五月天？谁不爱八三幺？这两个大小天团，青春派对，你们一定要赶上！而且想要得到他们的签名好礼，要看完文章嘿，懂吗？要看完文章，要做哪几件事？反正这上面都已经写得非常清楚了，对不对？里面我还把八三幺那么谦虚客气，天团只有一个，那怎么让你们的爱升天呢？怎么爱你们让爱可以升天呢？当然是把八三幺那个幺那个字，那歪歪的那一撇改成正的，就变成八三天。所以你们有看到那个文章吗？就八三幺应该要叫成八三天，对不对？因为他们歪一点，就是那歪那一点点就叫做八三幺了。各位赶快上飞碟夜光家族粉丝团，看到这篇就按赞，赶快分享，然后赶快里面该做的准备，台风天就是在家里准备一些事，对不对？好好听夜光家族嘛。